我踏着自行车走在铁灰色的柏油路上头，方才的细雨让地面有种湿软的错觉。清晨6点的天空，把不带感情的灰白的光线洒上人在酣睡的街道。所有景物的细节在如此凝结的氛围下被刻画得一清二楚。我可以闻到昨夜的市集、啤酒、尿液、精液。回顾四面，静止的空间里似乎只有我才能感受得到空气在耳边呼啸的凉意。风中仍有雨丝轻飘着，迎面打来，有些被小孩戏弄般的刺痛。我吸入一口沁凉，多么美好的早晨啊！早晨本身一点都不美好。金发的少年说，站在我背后自行车的椅垫上。空气很清甜啊，寒意在刺痛我的肺。街道十分恬静啊，死寂，了无生气，静默。雨丝不知何时已经停了，但还是感觉得到脸颊的刺痛。或许吧，被朝阳蒸出的甘甜草香混杂着土壤的腐朽气味，是有点超过我能忍受的范围。这香气太过殷勤了，殷勤到有点令人厌烦的程度。金发的少年正站在我背后，对我这畜样窃笑吧。金发的少年正站在我背后，对我这畜样窃笑吧。大概正用他寒蓝色的瞳孔睥睨着我被那凉风划破的头发，无声的窃笑。然后他会继续注视着远方的消失点，并把它想象成无止境的柏油路，看似厌恶地享受这短暂沉寂的旅程。花店前，店员像只蜜蜂般忙碌地拓展着花圃。或许我也应该买一下花束摆在自行车的购物篮里。载着一束芬芳在晨曦下奔驰，可能在路人的眼中我会是个沉溺在爱情中的青年，满心期待着将花朵送至爱人怀抱时能听见的美妙惊叹。我会兴奋地穿梭在路树与行人之间，随着内心澎湃的激情高歌。就算不经意被路石绊倒在地，我也会勇敢站起，用如山海般坚定的信念充塞于我毫不犹豫的眼神中，朝往那唯一有意义的方向，踩着雀跃的步伐迈进，伴着一种可爱的节奏。于是这位路人会开始微笑，一位微微发福的中年妇人，羡慕的眼神凝视着我，怀念着那些遗失许久的充满希望的过往。然后想象，或许他7岁大的小儿子有一天也会和他眼中的我一样，浸润在甜蜜且强而有劲的生命力中。我扬起嘴角，没有笑出声，开始挑选我的花。花店里，在几乎与人同高的架上，百花努力挥洒着凋零前最后的精力。浓郁的不自然的空气中掺杂着死亡的芳甜，甚至可以感觉到这香气在皮肤上粘滞的触感。金发的少年说，伟大的牺牲只为了满足一群愚者。花香让我的大脑无法顺利运转。一位店员自布帘后冒出来，隔着一片花海询问着我的需要。
再等一会儿吧，我还没决定好呢。买牵牛花吧。金发的少年指着我脚边一株淡葡萄酒红的花苞。位于海边小丘上的木屋，我倚靠在窗上往外看去，天空永远是一片灰扑扑的牛仔布。看似静止不动的海水其实正偷偷在岸边抖动着。就算玻璃窗紧闭，空气仍稳稳传递着一股熟悉的海风味，一股充满怀念的味道，有点残酷但让人欲罢不能的味道。我一边啜饮着房里寒冷的孤寂，一边思念着海水的温度。海面上有几艘游轮，缓缓航向远方。我耳际还残留着游轮上的人群交头接耳的笑语声，酒杯餐具之间互相碰撞的轻响，室内乐团演奏的绿袖子，骰子在俄罗斯轮盘上的滚动声，皮鞋、高跟鞋踏在甲板上的闷哼，汽笛。我用耳发摩擦着玻璃，吐出一句凝在窗上的白雾，结霜似的久久无法消散。你看得见我吗？牵牛花似乎不错，就牵牛花吧，1盆就够了。我仓促地把牵牛花插在置物篮里，骑回马路上，车辆已经开始来往了。前方几个走在路边的人，我似乎认识。我加快了速度往他们身边去。早安，朋友们！多么美好的早晨啊！你到底在做什么？你知道你真正的愿望是什么吧？你知道你真正期盼的时光是不会再回头的吧？为何不承认死亡呢？为何不承认诞生呢？我跑着逃开。黑暗。我自被窝中钻出，揉着惺忪的双眼，不熟练地抓起枕旁的闹钟。6点整。窗外正飘着毛毛细雨，凉风从窗格的细缝灌进房里，缠上我的脖子。我伸了一个懒腰，又将上半身缩回被窝中，看到映照在床角镜中的自己。黑发的少年和我同时吸进一口清凉。多么美好的早晨！